3名中国航天员正在中国的空间站天河核心舱，他们第2天的太空生活即将结束。过去的24小时，他们生活过得怎样？工作进展如何？美国、俄罗斯和欧洲的世界著名航天机构对中国的成就表示祝贺。外交部表示，探索浩瀚宇宙是全人类的共同梦想。中国航天员入驻天河核心舱，迈出了中国太空长征的新步伐。早在1992年，中国政府就制定了载人航天工程3步走发展战略。近30年来，中国载人航天事业一步一个脚印儿，攻坚克难，扎实迈进，从未停歇。此次中国航天员入驻天河核心舱，是对中国科技创新成果的检验，开启了中国逐梦空间站的新阶段，迈出了中国太空长征的新步伐。周五上午，3名航天员在天河核心舱安装了事先带去的无线 WiFi， 之后会陆续安置必要的日常生活所需，以及进入到货运飞船，把事先带上去的一些物品运到核心舱进行安装。时间预计将持续1周左右。就在5月29日，被称为“快递小哥”的天舟2号货运飞船给中国空间站天河核心舱送来了第1次太空补给，一口气运了160多件包裹，总重达6.9吨。核心舱内的画面显示，货物打包的整整齐齐。未来这1周呢，我们叫做这个组合体的初期，主要就是要把这个家好好装修一下，把它的设备建得更完备一些，各类的信息通信啊、生活啊，包括餐饮呐、包括卫生设施啊，都要在这1周里头呢，在空间站组建好，然后为后面的长期的在轨生活奠定一个基本的一个物质基础。在神舟12号3名航天员顺利进驻天河核心舱后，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副总设计师杨利伟接受记者采访时直呼：“这个家太大了，太羡慕他们了。”我们的这个天河舱，它里边无论是从空间到它的整个的设施设备以及很多的配备，我看今天我也关注了网上讲的这个31厅，那么将来我们的2个实验舱上去之后会更大更大。那么这个呢，这个很羡慕我的这个战友们在里边。3名宇航员就是要上去进行这个空间站的设备的安装调试，以及这个初步的一些这个开展实验。就好像说现在已经有一套新房，然后呢已经到了这个装修的材料。这3名宇航员呢，可以说就是一个小小的装修队，他到这个太空上去，把这个空间站里的各种设备家里给装修起来，这样呢以后才能够成为一个发挥作用的这么一套设备未来呢这个家还会继续拓展，还会有这个另外的2个实验舱以及更多的这个航天员进入到太空上完成这个整个空间站的建设以及开展这个后续的各种各样的实验任务。相比1个月前，西方舆论炒作中国火箭残骸所谓不可控坠落不同，这次全球舆论整体反应非常积极。德国之声网站称，继一系列亮眼的无人航天任务成就后，中国在载人航天方面也逐渐展露出了雄心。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感慨，过去10年中，中国的太空计划发展迅速。半岛电视台称，在过去12个月里，中国确实把自己放在了太空探索的前沿和中心位置。中国航天事业近期取得了巨大成功，从探月工程到火星探测，以及即将建成的空间站，我发自内心的为此高兴。中国的空间站将配备复杂的实验室，也将会为国际合作提供契机。国际空间站很陈旧了，中国设计和建造了非常棒的空间站，非常出色。上月参与炒作中国火箭残骸坠落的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局长比尔·纳尔逊，这次也态度大逆转，发声明称祝贺中国成功将航天员送入空间站，我期待着未来的科学发现。华盛顿邮报报道则揭示了纳尔逊的另一面，向国会要钱。报道指出，纳尔逊近期不断发表强硬观点，将中国渲染成咄咄逼人的竞争对手，声称中国正挑战美国的太空领导地位，必须时刻紧盯中国。在5月19号和本周2的2场参众两院听证会上，他呼吁国会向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批准更多预算，以推进美国重返月球计划。
纳尔逊还指出，目前在轨的国际空间站将于2024年接近预期寿命退役。他呼吁追加投资，否则2024年后，中国将成为空间站领域的唯一玩家。时事评论员施洋对深圳卫视表示，美国的格局小了，中国建立空间站依然强调国际合作。像这个欧洲的航天局，包括很多的其他的国家，已经在和中国进行积极的接触，想要在未来的这个空间站的探索和科研中间，取得一席之地。这个我觉得就是重新对这个人类在这个太空探索的过程中，它的这种领导机制的这种再调整和这个资源的再分配，我觉得是空间站的这种开放国际合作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向。相关话题来连线推评论员管瑶。管先生您好。3名中国宇航员进入太空建设天宫号，这是全球共同关注的宇航大事件。那么外媒对此有哪些特别视角呢？那么中国官方早已经明确承诺，建成之后的天宫站将会向世界开放。纽约时报周四的报道就指出，由于年限、预算限制以及主要合作伙伴美国和俄罗斯之间的紧张关系，那么至今仍在延寿运行的国际空间站，实际上它充满不确定性。但是呢，中国自主建站的航天计划不存在这样的问题。那么中方邀请其他国家提供实验，并且呢，将会在未来欢迎外国宇航员。那么就外媒的报道与关注来看呢，我注意到出现最多的一个关键词是 milestone， 是太空里程碑。而且呢，外媒通常都会强调，这是中国雄心勃勃的太空项目的又一里程碑。美国 CNN 电视台说，中国太空计划在过去10年间取得爆炸式的进展。中国科学家在短短7个月内，先后将探测器送往月球和火星。英国 BBC 说，中国为太空事业投入了大量资金，毫不掩饰自己的太空雄心，于2019年成为第一个向月球远端派遣无人驾驶探测器的国家。但是呢，借他人酒杯浇心中快垒，一旦中国宇航项目成为外界说事的焦点和由头，难免呢就会有各种杂音，甚至呢当被带入到地缘政治的这个视角时啊，那这样一种杂音呢就会被显著放大，甚至是扭曲。那么外媒是如何用地缘政治观点来看中国空间站工程，来看中国宇航项目的呢？用地缘政治观点来看待中国的太空项目，说白了，这就还是冷战年代国家零和博弈那一套。但是呢，这板子不能只打在媒体身上。事实上呢，一些西方政客一直乐此不疲。2年前，还是在特朗普执政时期，副总统彭斯就曾经举着中国发布的火星照，在国会厉声表示，我们已经进入到太空竞赛。彭斯以近乎恐吓的口吻声称，1960年代美苏太空竞争的一幕已经重演，中国正试图占领月球战略高地，成为太空主导大国。那么彭斯就动言说，这一次美国一旦输掉，代价呢甚至会更高。他由此呢主导推动，将 NASA 原本宣布的2028年返月计划直接提前到了2024年。我注意到，对这一次中国宇航员历史性进入自建空间站， NASA 在官网呢发出了署长纳尔逊的祝贺声明。但是也正是这位新任署长，他公开警告 Watch the Chinese， 警惕中国人。那么纳尔逊把所谓侵略性竞争者这个顶大帽扣给中国，扣给中国的宇航英雄，指责中方正在雄心勃勃挑战美国所谓太空领导权。所以呢，在我看来，纳尔逊他作为拜登政府的官员，实际上呢，他也继承了特朗普的衣钵，就是呢，把中国视作太空领域的美国挑战者。这不，今天《华盛顿邮报》的长文就是以此作为标题：当中国太空雄心持续增强，那么 NASA 告诉国会需要更多钱来直面竞争。我们知道，英文有所谓人造卫星时刻的这样的一个说法，描述当年苏联第一颗人造卫星升空，给美国全社会带来的全面震撼。纳尔逊呢，也大有制造所谓新空间站时刻这样一个劲头。好的，谢谢管先生以上的分析，请您保持在线，我们稍后还会继续连线您，谢谢。